咬我。肚子饿了吗？你也要吃呀？你也要吃？呀，你好凶啊你！喜欢吃这个。呀，皮格林呀，哦，皮格林呀，哎呀，啊，这个完全不客气的他。好吃吗？还不错吧？喜欢吃这个。哎呦，哎呦，看半鸡来的，看半。皮格林呀，皮格林呀，皮，啊哈，你走开，我不要给你吃，啾，皮格林呀，皮格林呀。啊，扭，你玩呢对不对？爱滑美，痒痒的，心情很好的样子。呦，就去找东西给你吃。皮格林呀，啊，你这么饿啊？你这个是手呢？我再去找给你吃。皮格林呀，皮格拉。爱发霉oggi come stai？ 你今天比较可爱耶，比较白白的。呦哔哔，一哔哔啊！咬到我的手，卡给！你这么可爱，今天这么可爱，咕咕，你抱一下吧，抱一下吗？拔起一下吗？抱呢？要不要？抱呢？可不可以抱一下？可不可以抱一下呢？可不可以摸一下吧？好不好？偷摸？哎呦，不可以哦，就是酸的。呦，啊，呦，啊呀，啊，眼睛，扭，哈，啊，你。呦呀，乖，不怕，
怕了。好了，不怕了，不怕了。他躲这个方法，然后他觉得安全了。好啦，我把它遮起来，它这样子它不发抖。可是如果我把手放开的话，它可以看得出来它发抖的，可以感觉得到它发抖的那个。好了吗？好啦，妞妞，又Piccolina，妞妞，哟，不怕嘛，不要怕了哈，不怕，乖，不怕了，别怕，安全呐，安全的要命。好啦，好了，不怕了哈，不怕哦，不要怕。哟，你看那脖子，哟，好了。哈哈，第一次。Dai. 他想要自己吃的，不要你去碰它。Passata. Ma cosa ci stronzona sei? Kai sai, io mi ho Dan. Vediamo se ci sono le uova. 看起来是没有呢，平平的呢。 Perché lei è furba, sta 是 mai ci l'hai, no? 看一下，听说鹅是比较聪明哦，看一下。哦。E eccolo qua. È聪明, no? È intelligente, lo scava dentro qui. Basta. Sì. Ok. 把它埋进去呢，你再把它埋进去啊。 Lui? 是 Glielo rimettiamo lì? 是啊，因为我们又不拿。 Ecco. E così fa, no? E qua cosa c'è? Ci sono anche le uova di gallina. Quante, guarda lì. Galina 就是比较随便哦。 Ecco, guarda. Galina 的蛋就是随便放，不在乎呢。 Sono sempre lì. 是。 Bene. Thank you.